你们没听错，秋哈油已经不复存在了。你这家伙对村子做了什么？吃我一剑！小心，这家伙很危险。不错的攻击，可惜。怎么谁都会这招啊？这什么情况？很想多陪你们玩玩，不过我还有事，先告辞了。站住，把话说清楚。秋，等一下，哎。这里是啊，这是好多魔物啊！丘人、史莱姆，居然还有人类啊！还有些奇奇怪怪的品种。看来这里就是他的大本营，但如此强大的魔物是如何？我明白了，是旅行者。他吸引旅行者来战斗，不仅让魔物越来越强，还拷贝了他们的技能。恭喜你答对了，欢迎光临寒舍。大卫，虚空万丈！你的计划还是实现了，集结这么多魔物，你究竟要做什么？当然是拯救你们，拯救这个世界呀！呸！我们先算村子的账，吃我一棒！大邱，你冷静一点，可恶！别生气，我需要的东西恰好在那里，而你们的村长恰好不太好说话罢了。秋哈有守护的东西，你是要那个手环 ？Bingo！ 你不是从来看不上那玩意儿吗？我承认我没把它放在眼里。不过，对于科技被锁死的这个世界来说，它那微不足道的技术也是必须的。你到底还想干嘛？众所周知，提瓦特有着独特的地脉能量，而我充满感激地制造出了能充分利用它的装置，并赋予它一个充满意义的名字——星光王座。利用转化出的能量，我不仅可以让魔物们更强，还能随心所欲制造出新的魔物，引导提瓦特走向新纪元。你这叫拯救世界？你忘了500年前的灾难了吗？你知道开发地脉之力会招来什么？可笑，刷新系统就是连接地脉后的基础应用。多亏了它，你们3个才能活着站在这里。当我把这股力量开发到极致，任何威胁都得向我臣服。你这家伙，提瓦特可不是你的实验场。别急，你们马上就能亲身感受到了。下一个节目开始吧。崔友，折腾了半天，最后还不是乖乖地送上门来。既然利用完了，那你也没用了。崔友，你始终是个只会耍小聪明的失败品。你们的过家家游戏结束了，把你们的玩具还给你们吧。小猴，对不起，主人，秋哈油的上市计划有点后了，很抱歉，辜负了你的托付。说法带了吗？将会突破2000亿魔了。放心，村子就交给我吧。小猴，我一直都相信。虚空万丈。生气了，生气了！
朋友，尤其是你们2个游离者，你们的属性和技能将成为所有魔物的蓝图。感谢你们如此的配合。只有我才能完美透彻地开发这股力量，我才是这个世界最合适的支配者。今天起，神的时代就要结束，魔的时代正式开启。哈哈哈哈哈哈！